主委在吗？主委在吗？我们今天要希望给个说法。要中选会主委张博雅出面，还在事先准备好的海报上刻意写上错字“中选会”，讽刺中选会把选举公报印错。因为由台东县选委会印制的平地原住民立委选举公报中，马耀比后的拼音印成马耀一比后，其实不只有马耀比后，国民党籍的平原立委候选人郑天才的名字也被写成斯拉伊嘎造，候选人的罗马拼音姓氏和名字中间都应该有个一点。另外，包括山地原住民立委候选人瓦利斯贝林和简东明的拼音中间的一点也都被印成英文字母一，总共四个人的公报拼音都印错了。第一个先跟我们道歉，第二个错了就重印，做错的事情重印，这是最基本的事情。马耀比后提出六大诉求，要求中选会改善，中选会并派出代表说明。这个是台东县选举委员会印的啦，那因为有四个原住民的那个罗马拼音哈，这个一字啊，因为那个电脑转档的时候哈，就是转的变成都本来是眼啊，都变成一的啦，那台东县选委会他们是有用夹报哈，说因为电脑转档造成这个，也说有用把这个部分再更正啊，放在夹报上。台东县选委会在公报一出炉之后，就发现印错，改善的办法就是加上这一张更正夹报。不过候选人认为不够，要求重印。所以你们未来会怎么处理？我们是希望要重印。要再重印的话，因为今天已经再印再分发，是不是来得及？这是什么理由？你们第一时间知道就应该改了，不是吗？你这样的建议，当然我来跟那个台东县选举委员会他们那边。那影片的部分。中选会表示，台东县选委会印刷厂转档时出错，不过离选举日已经只剩下两天，最后中选会确定不会再重印。另外一位名字也被印错的候选人郑天才表示，中选会已经夹报更正就可以接受。记者阿丽娜·盖苏兰八号台北市采访报道。